那分有小船，还有不同属性才能作文安人来的计划应该是两种，但是我们可以提前完成做梦和真作文。虽然最近工作很忙，但你们也要注意身体啊。谢谢你现在有多事情等着我做，真不知道该先做哪个好。每天早上我都把当天计划要做的事情写在笔记本上，提醒自己安排好时间。你也可以试试这样做，这个办法真不错，这样我就不会手忙脚乱了。